今天我们要去阳光海岸 Sunshine Coast， 与会人员有一只小狗傅雅君，还有我。这次我们旅行的目的地是 Sunshine Coast 3天2夜。它离温哥华其实不远，我们从好修贝出发，搭乘轮渡只需要40分钟就能到。下了轮渡的第一站是 Gibson， 一个可爱也有点文艺气质的小镇。我们到的时候正好下着小雨，天灰灰的，整个小镇显得有些阴冷，但反而有种与世无争的感觉。这个地方叫吉普森公共市场 Gibson Public Market。它里面其实很小，但是感觉还挺 cozy 的。今天是星期四，所以没有什么人。不过它一个亮点是一个超大的鱼缸，里面有很多海洋生物。不过确实也没什么好逛的，所以我准备去下一站了。来这边的第一餐，我们简单的吃了本地的一家泰国餐厅，中餐只要15块钱，味道也还可以接受。Sunshine Coast 的真正的第一站就是这家主打 Apple Cider 的小酒庄。酒庄的后面有一片小小的苹果园和一个超级可爱的池塘。它的商店不大，但是很温馨。cider 的选择也很多。我们点了一杯 Apple Cider 和一杯苹果味的 Kombucha。好希望能够有个晴天，就稍微1个小时太阳就好了。OK， 其他的我觉得挺好的。不过一边看鸭子，一边喝好喝的 Kombucha， 体验感满分。请问你的空普茶如何？我觉得这个很好喝，不酸，做的很新鲜 ，very good。它的味道跟这个苹果酒差不多。这个 cider 好酸哦，超级酸这个 cider， 我反正不喜欢喝。然后这样2杯15块多，蛮推荐的。空普茶 ，local 空普茶。离 check in 的时间还有半个多小时，我们就找了家本地的咖啡厅，买了我们在阳光海岸的第一杯咖啡。假装喝下咖啡。我们这次住的是一家 Airbnb， 是一个农场小木屋。它的一个亮点就是它有很多小动物，牛、猪还有鸡什么的。这个房东他有个巨大的猪，不知道我们能不能看得到。这是我们今天要住的小地方，看起来很可爱哟。OK， 哇，它这里给出非常多的 herb。这里有一个小厨房 ，tea bags， 哇，很贴心耶。这里有一只小狗 ，Geisha， 哇，这里有个露台，很棒哎。然后这里有一个浴室。大温哥华地区的天气真是变化莫测，刚刚还在下雨，现在突然来了一股大晴天。所以呢，现在我们来到离我们住所大概5分钟车程的地方，一个叫 Secret Beach 的地方，就在海上走走。反正今天下午也没有什么太多事情了，就悠闲的看看海。Sunshine Coast 的最吸引人的地方，就是像 Secret Beach 这样藏在角落里的小海滩特别的多。每一处都有自己的特色。下了一整天的雨，回到民宿，天空却已经放晴了。晚饭是豪华版的拉面，
配上在本地买的香肠、鸡蛋，还有新鲜蔬菜，屋子里又暖又香，这才有一点阳光海岸的感觉。早饭时间，这家 Airbnb 厨房设备超级丰富。本着来都来了，不用白不用的原则，我们想做一份经典的白人早餐 waffle， 然后就侧漏了。我应该到一半就好啊！请叫我专业的美食博主。这么好的阳光，当然少不了一段尴尬的开场白。Good morning， 今天很意外的出大太阳了 ，Sunshine Coast 终于迎来了 sunshine。今天我们主要目的地是 Sachet， 不过今天天气这么好，所以我们现在来到一个小小的瀑布公园。不过海岸本来是一条很长的步道，但是刚出停车场到这边就已经看到瀑布，然后就堵住了，前面这个桥断了，所以就没办法。所以中午一大早的 Sachet 街上都没有什么人，于是我们在 Google 上找了一家本地的咖啡厅 The Bakery。但神奇的是，这边咖啡厅真的都超级热闹。而且全部都是很 local 很本地的那些白人，年纪都有点偏大吧，我也不知道为啥。超级苦啊，真是超级苦哎！因为咖啡实在是太苦了，我们决定还是去星爸爸喝。爽。Sachet 小镇给人的感觉就是 chill， 舒服、安静、不赶时间。它是 Sunshine Coast 上一个比较大的镇子，街上有不少咖啡厅、可爱的纪念品店，很适合随便逛逛。我们来的这天人不多，整条街都安安静静的，感觉特别放松。走在海边就是一大片草地和沿海的步道，风景特别美。今天中饭我们吃的是 Gourmet Girl 快餐店吧，感觉风格还挺美式的。看我吃的是汉堡，里面有个巨大的洋葱圈，隔壁偷到的薯条。下一站 Half Moon Bay。Half Moon Bay 是一个沿海的小社区，名字来自于它那个月牙形的海湾。这里有一家孤零零的小卖部，虽然它外表看上去很低调，但是里面的东西居然还很齐全。再往前走就是通向码头的小路。半月湾这边一个人都没有，超级安静。然后那边还有一个锚，感觉应该是一个纪念物。Half Moon Bay 旁边的省公园 Smuggler's Cove 是我们今天晚饭前的最后一站。整个 trail 难度都很低，并没有太多的上下坡，而且更重要的是，它沿途会穿过很多湿地地貌，能看到不少的鸟和鸭子，真的非常独特。trail 走到尽头就是一个宁静的小峡湾，超级美，感觉来到这里啥也不做，坐着发呆就很疗愈了。Not your typical tree。 这个树它不会掉叶子，但是它会脱皮，所以它皮肤显得很好的样子。就比如这个就知道掉树皮啦。
晚餐我们选在了 Davis Bay 的 Joe's on the Beach， 这是一家海边的海鲜餐厅。Davis Bay 是一个很神奇的地方，开车沿路过来的时候，你会看到一整片海突然就展现在眼前，真的会有一种豁然开朗的感觉。大周五的餐厅要等位，所以我们就在旁边的码头上溜达了一会儿。风真的超级大，结果很幸运，刚好看到一群海狮在海里蹦来蹦去，应该是在开 party。餐厅很漂亮，大大的窗户正对着海，一边吃饭一边看风景，感觉真的没有白来。今天刚好是星期五，菜单上所有的海鲜都便宜5块钱。最后一个菜，这是 chowder， 好不好吃？好吃。Hello， 今天我们起了一大早，我们现在准备去一个神奇的地方，它离 Satcha 有1个多小时的距离。听说有全 BC 最大的漩涡，还登上了国家地理 National Geography， 而且那边还有一个森林的咖啡厅，听说特别的漂亮。Let's go！ 这家咖啡店的名字特别复杂 ，Skookumchuck。我其实在 IG 上关注这家咖啡店很久了。它就丝滑地藏在森林里面，有阳光的时候，整个空间特别的通透，特别的漂亮。这家咖啡厅1年就只开那么几个月，我还是看到它的 IG 账号说这个月开了，我们才过来玩的。然后这家咖啡厅真的很 cozy， 而且它的 bakery 都很好吃，它的那个 cinnamon roll 和我们点了一个 banana cake， 感觉味道很不错。它店里还贴心的写了每天观看潮汐漩涡的最佳时间。今天是中午11点多，正好吃完早餐去消化消化。这条步道其实挺好走的，基本上没有什么爬升，走起来也很轻松。棕色的湖，一路上阳光穿过森林洒下来，空气也特别的清新。就是前几天下过雨，有些路段稍微有点泥泞，不过也不算太难走了。后面就是潮水和漩涡了。我们刚刚走了大概45分钟吧，其实很简单，整个路都比较平，所以没有什么难度。然后这片石头真的超级开阔，所以很多人都坐这就静静地看着潮水。感觉真的很值得一来。接下来的行程就比较翻车了，我们去了 Satcha 的一个 public market， 结果到了以后人家都快收摊了，所以看了一圈也没有发现什么特别好玩的。中午吃了一家当地的越南粉，荣获了大家一致的差评。店里还有一个小屁孩一直黏着我们桌，最后实在没吃饱，只好靠麦当劳来续命。不得不说，关键时刻还是麦当劳叔叔最靠谱。回到了 Gibson， 总算见到了它晴天时候的样子，小镇立马跟加了滤镜一样好看很多。等轮渡的时候，我们决定在小镇随便逛一逛。拜拜，给一下。于是又开始买了，这可是本地生产的橄榄油和枫糖，很适合做伴手礼的。还有这 Sunshine Coast 的最后一杯咖啡，它拉花居然这么可爱，是我完全没有想到的。就这样 Sunshine Coast 的3天2晚的旅行就这么结束了。如果有什么问题和想法，欢迎在下面留言。我们下次见喽。